家人们，美国人发飙了，说中东客户正在大量抢购中国制造的通讯设备，而且是连夜下单加急生产，可把江浙沪的小老板们给忙坏了。这消息一出，美国人当场发飙了。为啥发飙呢？美国人说了，中东客户那都是优质的土豪客户，金票大大滴呀！全世界有那么多科技公司，美国有苹果，韩国有三星，日本有索尼，为啥中东客户偏偏要买中国设备呢？就有中东网友反驳了，为啥中东人偏爱中国设备？难道你们美国人心里没一点数吗？还记得上个月吗？黎巴嫩官方机构就因为从西方买了一批传呼机，可结果呢，这些传呼机被内置了爆炸装置，在同一时间被远程控制，开始崩崩乱炸，导致黎巴嫩人当时就死伤惨重。此事一出，不光是黎巴嫩人，连众多的中东人都慌了。西方能在传呼机上动手脚，会不会也在自己的手机上动手脚？会不会在自己的电脑上也动手脚呢？这西方的电子产品，西方的通讯设备还能买吗？就因为这个事，当时就引发蝴蝶效应了。黎巴嫩官方宣布正式抛弃西方产品，转而购买中国电子产品和中国手机。众多的中东客户连夜给中国公司发邮件，要大批订购中国设备。中东客户还点名了，说必须是中国制造的通信设备，所有核心零件也必须是由中国生产的。等生产完成就直接运上飞机，马不停蹄送到中东，飞机中间不能经停第三国。为啥不能经停第三国呢？说白了，中东客户们还是担心这些设备被中途动了手脚啊。中东的网友们就说了，用中国设备利益极大，用西方设备损害极大，甚至可能危及生命。现在的全世界是时候抛弃西方产品，彻底拥抱中国制造了。我看再这样下去，最先抛弃美国制造，最先完成去美化的，可能都不是中国企业，而是众多的阿拉伯人。